后来乡亲啊，即卖医疗用的喙暗若无够用无要紧，食药署的研究发现，不织布、活性炭、甲防 PM2.5这3种类型的喙暗，若是制造的材质是用布的，毋是用树冷来做的，嘛会当来挡病毒。若是要去病院，当然是挂这个医疗用的喙暗。除了病院之外，其他一般的环境，挂这3种都真有够咯。 排队买喙暗嘛，不一定买得到，但是外出拍拍走，人多所在无挂喙暗，难免会紧张。买无医疗用的喙暗，食药署研究出新解套，送实验室检验了后，发现不织布、活性炭、防 PM2.5 3种类型的喙暗，拢会当有效挡病毒。防护的效率能够达到可以达到80% 以上，那具有一定的具有基本的一些细菌防护的效果。 食药署指出，母爱去验病毒主要是烂手团染，这3种类型的喙暗，部分防护效果达到90%，接近医用喙暗的95%。在一般生活环境，像室内、坐稳公车，防护力有够啊。戴这个口罩，你比较安心的话呢，你可以选择同样有一定效果的布口罩。如果去医疗场所的话呢，还是要依据机关署的说明，佩戴适当的医用口罩。 目前规范医用喙暗，得爱过滤超过95%细菌，才会当摕到医材许可。但是不织布、活性炭、防 PM2.5喙暗，免去宣称会当离病菌，因为目前无相关检测规范，民众买的时阵得爱经信用好的厂商才有保障。